那自己要稍微计算一下取单率哦，如果没有到85%的话，会发生不太妙的事情。嗨，各位，今天的这个影片哦，其实算是突如其来想要拍啦，它没有什么内容，就是个人的一些小闲聊这样。我上一支影片有提到说，熊猫的取单率如果低于85%会发生不妙的事情的，结果这件事情真的发生了。其实那个时候我在最后两天的时候，我用取单率查询器发现说，我的取单率是82%，但是跟我自己计算的有一些落差。我自己算的话，我大概是85%、86%那边。当然，我自己抓得太紧了，那可能我自己也有些问题。这样，那最后的两天呢，我发现，我用分子分母就是各加 x， 然后要让它大于等于0.85这个小方程式计算出来之后，我发现我最后两天要跑到大概40单才能把它拉回到85%以上。那我就放弃了，因为以我的工时来讲，毕竟不是说非常全职的在跑熊猫，所以说我觉得85%拿不到了。所以最后这两天，我熊猫的跑法就是我就是在接进单这样。那我一开始以为啦，就是没有到85%的话，可能是一单会扣个5块钱之类的吼。结果发现好像不止5块钱那么少，它扣除的是区域动态费哦，那跟你没有穿戴熊猫的那个配备所扣的那个广告费又是不一样的东西。然后区域动态费我上网查了一下，他们官网就是有写嘛，哦，区域动态费以丰原来讲的话，它大概都会落在10块钱到12块之间，所以说每一单都会扣掉10到12块，才会导致呢我最后实际领取到的上半月的薪资跟原本未扣除的薪资差了1000多块。那当然1000多块其实算是还好，因为有些人如果你全职你半个月要跑个20000的话，那可能这个差距又更大了。那再加上我本身是没有在拼熊猫烫奖，所以说他并没有扣除掉我烫奖的这个费用，所以严格来讲他所扣除的就是区域动态费还有那个周末的加码，这两个影响算是比较大的。说真的，我有想过说，熊猫用 85% 去限制外送员，我觉得那如果你大胆一点哦，你直接把85%取消掉，你就改成进单都是30块，你把这个多的10块钱加去远单那边，那我觉得这样其实是一样的啊。为什么司机不想接远单？大家都不想接远单，但其实不是我们不接哦，是这个远单的报酬投资报酬率是非常非常低的。因为远单的话，你要去一个可能偏僻的地方，一个可能是你很不熟悉的地方，那再加上我们熊猫划分的区域啊，丰原区又这么大，你接个远单，搞不好你一下就去潭子啊、神冈啊，哦，或是甚至是大雅啦，哦，以大部分的司机应该都是住在丰原来讲的话，那这些以上的这个区域哦，实在是你去了之后你会非常的害怕，因为很远，然后基本上偏僻的地方又多，你要空车回到热点，这个时间跟成本也是要由你自己去承担。对啊，所以我是觉得说，熊猫真的，如果你真的有 guts 一点的话，你就把这个85%直接取消，就像刚刚那样进单直接让它30起跳啊，反正实际上也是这样嘛。那不过这两天因为很冷，然后昨天礼拜六又下雨，所以算是有稍微把这个扣掉的钱有一点给它补回来了啦。我昨天跑了22单吧，熊猫我只有拒绝了1单。然后我之前发影片的时候就有伙伴跟我建议说啊，你接到远单的时候，你还是可以先前往这个取餐的地点，然后你在店家附近还是有机会可以把它转单的。我觉得这个方法好像真的是非常的好，因为我之前没有试过这样嘛，我就是单来了之后，我就是觉得太远了，或是太偏僻了，我就直接给他按拒绝。然后我现在才发现可以用这个方法去稍微提升一下我们的取单率，对，也是可以给各位参考一下。就是如果说你真的很在意取单率的话，而且我发现有时候系统啊，有时候就是如果你到一个比较讯号不好的地方，比如说电梯啊，比如说地下室啊，有时候你送餐一定会送到这种地方嘛。然后这个在这个讯号不好的地方哦，如果说有跳单进来的话，我之前有发现哦，手机会显示通知说你有一笔新订单，但是我点进去之后竟然发现是没有东西的，我就想说是不是这种状况导致说我自己计算的取单率跟系统给我的取单率两者出现落差，可能就是这种情形啊。因为单来了，可是我讯号不好，结果他就视为我拒绝了，但实际上我并没有拒绝啊。不过我觉得这是一个有点暗黑嘛，应该说暗黑嘛，对，好像有一点的，反正就是会算你拒绝就对了。而且我发现他，你一个时段的最后3分钟，他好像会强制你上线。那在这个时间点，你都准备好要回家休息了，要下线的，那突然塞给你一单，那这种状况下你不想接的几率也是蛮高的。我觉得就有很多这种小地方，是熊猫的官方有点处心积虑的想要降低我们司机的这个接单率的一些方法、一些操作啦。我个人这么觉得，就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想法这样。
好，那这两天六日还蛮冷的，那我也是用双开的方式去跑单。那我觉得投资报酬率其实算是蛮高的，就有机会再跟各位分享一些双开的东西吧。但是我需要一些时间去把双开的一些方法跟技巧，让它更有逻辑、更有系统的呈现出来。所以我最近其实也还是在摸索。好了，今天的影片就是都闲聊了，没有什么东西啊，我只是想要讲一下说，应该也很多人就是被扣过，被熊猫因为取单率的问题扣过一大笔费用吧。我是被扣了1000多块了，就是不知道有没有人被扣了更多，应该是有了，欢迎大家一起来讨拍这样子。好，那今天就先到这边了。就是最近天气很冷，就是骑车的话要注意安全啊，也要注意保暖，然后进去室内的话也要注意温差的问题，温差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好，差不多到这边了，拜拜。